南风知我意，吹梦到西周。今天是农历七月初七，是中国传统节日七夕节。一起来看看中国式浪漫用诗词怎样表达爱的吧。表达偷偷暗恋的爱是：山有木兮木有枝，心悦君兮君不知。表达久别重逢的爱是：金风玉露一相逢，便胜却人间无数。表达情到浓时的爱是：但使两心相照，无灯无月何妨。表达沉默的爱是：山无棱，江水为竭，冬雷阵阵，夏雨雪，天地合，乃敢与君绝。中国诗词的浪漫句句表达深情，屏幕前的你最喜欢哪一句呢？